好久不见，犄角旮旯用硒浆摆好芯片，风枪380度吹它融化，融化后芯片下沉，习惯性洗刷，美美滴。涂抹含银硒浆，内角贴片摆放好角位，使用数显热风枪350度加热，风速35，硒浆融化，用镊子推一下芯片归位，看好了。涂抹含银硒浆，内角贴片摆放。